各位点禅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前贤，今天由后学导读《开经记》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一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恭诵永嘉禅师正道歌，今不见解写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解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蕴浮云空气来，三毒水泡悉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以狂众生，自招拔舌尘沙劫，顿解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劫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密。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悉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。唤起机关牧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肆大，莫把捉，即灭性中随影着。诸行无常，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圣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接根言佛所应，斋业行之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。六波神用空不空，一颗炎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作业真捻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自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穷是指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霹雳河，道则心常无价真。无价真用无尽，力物应机终不吝。三生四智体中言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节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图自彼。我闻恰是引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棒起冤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？中一通，说一通，定慧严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相向奔波失切威，天龙即听身心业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行尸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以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意风刀常坦坦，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遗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，住兰若，沉吟幽邃长松下，悠游静坐野生家。去即安居时潇洒，结即了不施功。一切有为法不同，住相布施生天福。犹如仰见色虚空，视力尽见还罪。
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抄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没。如镜琉璃含宝业，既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解。江夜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银匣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彪形，须是此如来宝藏清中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炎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额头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其舍之心成巧为。邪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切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成若怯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持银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，润无边。三圣五性皆醒悟，雪山肥腻更无杂。存出醍醐我常纳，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叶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业一叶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严成8万门，刹那灭切三奇劫。一切数计非数计，以五灵劫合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雾崖暗，不离当处常善然。秘籍之经不可现，取不得，舍不得。不可得中只莫得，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庸涉，有人问我解何中？道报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或非人不是。逆行顺行天莫测，无早曾经多劫修。不是等闲相狂惑，见法传立宗旨。明明佛教，明明佛赐潮汐寺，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记浅不空空。20空门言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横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皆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气盛眼息邪见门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惜厌数更有忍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意密生成狮子住。寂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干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言顿教，莫人情，
有一不解直须真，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容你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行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顿皆须行，多年妄作风尘客。总信邪，错之解，不达如来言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，一小癌，空前纸上生死劫。直指为业狂施功，跟进法中悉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宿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益医王真得挫。在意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遗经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身兼猛筒顽皮打。只知犯众藏菩提，不见如来开密劫。有二比丘扮银纱，玻璃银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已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为足筹，一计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卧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弦，定慧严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策？大象不由一兔尽，大物不积一小节。莫将管见谤苍苍，未了无经未经觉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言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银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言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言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
三官大帝慈悲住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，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元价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莲弘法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夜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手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张春美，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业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大事，祈求三朝大事，无灾无难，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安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界和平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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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诶